孔留下的孔印儿，自己在家都能轻松修复。先把孔里面的沙子给它吹出来，可以把纸卷成筒状，一定要侧着吹，避免吹到眼睛里。接下来用湿布进行浸润，可以找一些一次性筷子填充到孔里面，记得填充物一定要略低于墙面，再用补强膏补上，刮平。第二天可能会凹进去一些，我们再进行一次填充，等干透后再打磨一下就平整了。包括搬家具磕碰的这种小坑，同样也是用刷子把表面的浮尘给它清理一下，挤一些补强膏，用小刮板刮平，等干透后用砂纸打磨平整就可以。